这个给你。这是天杀清单，我们之前说好的，你负责引出赤炎豹，我给你丹药。天杀清单是那个服用之后就能立刻恢复全部灵力的丹药吗？太棒了。只有我的父母知道，我被一股莫名的力量掳到了这片世界，他们也会不顾一切的想要救我吧。我一定要积攒足够的实力，打破这片时空，重新回到家人身边。江远，加油！大师兄似乎有心事啊。该死的，没想到江远那家伙竟然还真成了气候了，我一定要想办法杀了他，绝不能让他成为大师兄的绊脚石。师兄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师妹。对不起，师妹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你的伤势不要紧吧？我没事的，大师兄。哼，我这次被江鱼儿伤了根本，只能把你吃干抹净，才能恢复根基了。哼，你和你师父对我都没安好心，以为我不知道？我这次就趁你病要你命，把你直接吸干净。师妹。师兄。居然是木尘罡，太好了，正好让他们帮我护法，我好疗伤。你们两个。四长老。原来刚刚是四长老救了我们。多谢四长老救命之恩。行了，不用客套了。该死的。这老女人怎么会在这个时候出现？有她在，我想要把木尘罡吸干恐怕没那么容易了。我受伤了，你们两个帮我护法，我要疗伤。四长老，您竟然受伤了，是江鱼儿干的吗？不该问的别问。知道了。没想到连番子都败在了江鱼儿手中，就算我将淋雨吸干，恐怕也不是江鱼儿的对手啊。不过若是我能将四长老吞了。师兄，以江鱼儿的天赋，我们修炼一辈子恐怕也追不上。如今四长老重伤，我们……好，原来你也是这么想的。四长老是金丹强者，一会儿我们一起出手，直接趁他疗伤的时候击碎他的金丹，他定然不会有还手之力，然后我们就可以一起吸收。好，吸掉番子之后，我就有了强行把师父也吸干的能力，到时候什么圣主，什么大师兄，都得乖乖跪在我脚下叫爸爸。金丹强者可没那么好对付，我得让木尘罡在前面才行。李玉，准备一起出手。好。去死吧！什么？你自己去承担番子的怒火吧。死！木尘罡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废我金丹！你怎么不出手？没有我们两个人的力量，他还有还手的余力。哼，我要的就是他还有还手的余力。什么？你敢阴我？我杀了你！还是先顾好你自己吧。竟然敢废我金丹！我杀了你！什么？啊，林雨，你竟敢利用我！哼，是你自己蠢，可怨不得我。师父不会放过你的。哼，等我吸干了你和番子，周亚也迟早会被我吃掉。什么？你竟然……放心吧，师兄，我一定会杀了江鱼儿为你报仇的。为此，你就把你自己奉献给我吧。林雨，我们都看错了你，没想到你竟然有这么大的野心，我不甘心，不甘心啊！干得不错，你算是救了我一命。能够救四长老，是林雨的荣幸呢。我金丹虽然碎裂，但只要有足够的时间，很快就可以重新凝丹。你现在帮我护法，待我重新凝聚金丹之后，便收你为徒，
作为我的清纯弟子，